空调不管是开或者是不开，只要这个插头不拔，它就一直在消耗电量。如果说您家的空调一年四季插头都没有拔，那么空调就会一直在一个待机的状态，里边的电气元件是一直在工作的。您插一天它就工作一天，您插一年它就工作一年，这样不仅浪费电，而且还会大大降低空调的使用寿命。如果说发生雷雨天气，很容易就烧坏了里边的电路板，换一块电路板需要大几百。所以说建议大家，空调在发生雷雨天气或者说是长期不用的时候，一定要把这个插头给它拔下来。感觉视频对你有帮助，点赞支持一下。